新台风又要来了，有人说13号台风贝碧嘉可能又会成为超强台风，而且还要登陆中国，这是真的吗？大家好，这里是中期爱怎么说。这两天不少朋友看到这样的消息，感到非常焦虑。首先13号台风贝碧嘉是一定会生成的，现在才9月，后续肯定还会有台风生成，只要一生成就肯定是13号台风贝碧嘉。真正的问题就在于谁会成为贝碧嘉。9月8日，太平洋形成了两个新的台风胚胎，其中一个位于我国台湾以东洋面，网上流传新台风的消息，说的就是这个台风胚胎。但需要注意的是，这些消息只是从气象软件上截取了风场示意图，看起来范围很庞大，但只要切换去看卫星云图，马上就原形毕露。这个台风胚胎先天发育畸形，除了外围有一圈散乱的云系之外，中心依然空空荡荡。无论是传统数字模式还是人工智能大模型，都不看好它的发展，认为它最多只能达到7级热带低压或者8到9级热带风暴，运气好的话可能会混到贝碧嘉这个名字，而且后面会维持又大又丑的形象，靠近华东地区，给这里带来骤雨天气。真正需要关注的是，其实是太平洋上的另一个台风胚胎，它位于菲律宾以东的太平洋深处，无论是先天结构还是后天环境，发展潜力都会更大，会先在副热带高压的引导下向西北方向移动，并且在中秋假期前靠近东亚沿岸，并且可能会成为12级以上的台风，甚至强台风。但是它后续的路径目前仍然有很大的分歧，一个是因为它后面可能还会生成多个台风，造成路径上的互相干扰；二个是接下来一周副热带高压的形态可能会发生变化，这个台风有可能转弯去日本，也可能直勾勾的冲向我国，现在暂时还看不出个所以然来，还请东南沿海的省份的朋友保持关注。